历史上最大的飞机之称里海怪物，一起来看看史上最怪异的大飞机。里海怪物是前苏联阿列克谢耶夫中央设计局利用地面效应设计的地效飞行器。苏联早于1923年已开始研究异地效应，同年尤里耶夫展开有关研究。1935年，苏联的中央流体动力研究院开始有关研究。二次大战后，各国纷纷加入研究，但都只是3分钟热度，只有苏联坚持下来。当时，苏联有2间设计局研制地效飞行器，分别是别利耶夫飞机设计局和阿列克谢耶夫中央设计局。前者主要研发水上飞机，后者则制造船只。阿列克谢耶夫中央设计局的地效飞行器主要是军事用途，可以用来发射导弹、反潜和突击登陆。1963年，设计局的伏尔加造船厂海军要求开始建造地效飞行器。1966年10月16日，于里海的苏联卡斯皮斯克原型飞行器首飞成功，体积亦不断扩大。西方国家到了1980年代初，才透过侦察卫星发现这种飞行器。由于飞行器非常大，且又在里海航行，所以将之赋予里海怪物的代号。里海怪物飞行器长106米，重495吨，这样的庞然大物能够运动，靠的是异地效应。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了解下什么是异地效应。里海怪物有8台涡轮风扇发动机，每一个都能产生127000牛的推力，这可以让它获得很高的速度，并在地面与机翼之间产生一个高压气垫，而使机翼获得额外的强大升力。这也意味着里海怪物如果1号地面效应产生的升力时，只能贴着水面飞行。里海怪物经历过2次失事，一次是1969年，另一次在1980年。第一次因海面大雾，飞行员无法分辨地平线，导致大浪拍打机身，最终失事。第2次的事故原因是飞行员操作失误，但他为后续的一系列地效飞行器研发提供了大量珍贵的资料。